那个扇贝看着就很舒服啊。我要扇贝，我要扇贝，不要跟我抢。嗯，不管，就是输赢。不要。我们来这么早就是为了抢扇贝。我是第一个来的。一个水母。第一个。右下角两个扇母，右下角两个扇母。龙王，龙王，我选龙王。你跳的时候可以把你的脚撇一下。必须要跳吗？你要打算怎么飞飞过去？可以吗？注意安全。我试一下另外一个方法，挑战。你要飞吗？这啥呀？这是？嗨！哇，所有的枕头都来了。嗨！这可能跟你想象的完全不一样的。哇！脑震动。脑震动。让我看一个最厉害的，这只也可以，来你试试，你看，哇哇，这只好厉害，哇哇哇，这只好活跃，哇，这只好活跃，这只话巨多，一直在说话，你看，你看，它骂的好脏，感觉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。扎脸，自己扎自己。哦，有毒哈，这个。这是一场集结了海内外顶级海洋生物的顶尖赛事，所以参赛的选手除了在场的各位，还有一位海星远道而来，让我们掌声欢迎王林凯。啊，你这个样子的，海星来了。海星为什么要带两个海啊？是什么意思啊？海浪。哦，我是踏浪而来。小鬼，你先要做成海星的样子。嘿，海星的样子吗？这个海星感觉很瘦弱呀。不是这个，我这个尖有点歪呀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济公。来吧，来吧。有请三号选手。你行不行啊？我先试试，我看能不能滚过去。小心啊，不要受伤。挑战。
纹丝不动，所有枕头巨丝滑，挑战成功。牛啊！人家脚还有伤，没受伤的人反而过不去。我们从来到厦门就一直在下雨，今天算是我见到的第一个好天气。你早知道给我说嘛。不是，也不是我在弄，都是那个西海龙王在搞。西海龙王，你看你就不懂了吧。这是雷公电母的事儿。来，再读一会儿，读一会儿再聊。海王，我一般王不见王，海王一直跟我对着干。I don't know her。哎，英文变好了。因为他也是个 king， 我也是一个 king。King。虾兵蟹将在哪儿？不怒自威。我的海产品可以亮相了。好，有请 Henry。这个应该没有什么吧？还有一个枕头吗？有。我如果我加一个，我成功，那我就是第一，对吧？可以可以，没问题，同意。但如果输了，你直接最后。但如果输了，你直接最后。来吧，六，来吧，六。你很好胜哦。为了厉害。我厉害，我厉害，我厉害，一定厉害，厉害，厉害！哇哇哇！过了的，过了的。咚！你好，再见。哇哇！咚！哇哇！咚！哇！过了的，过了的，过了两个。